为什么都说猫和老鼠是动画界永远的神？那些百看不厌的名场面，号称狗来了都得看两眼。本期就来盘点猫和老鼠网友讨论度最高的10集。第一部《猫的协奏曲》，这集不仅拿下奥斯卡最佳动画短片奖，更是动画界艺术的天花板。汤姆身着燕尾服优雅登台，指尖流淌出李斯特匈牙利狂想曲的华丽乐章。可钢琴内部熟睡的杰瑞被琴声惊醒，一场音乐界的猫鼠大战就此上演。但是不得不说，在这么极端的困境下，汤姆都没弹错一个音符，让我们向伟大的钢琴家汤姆致敬。第二部《忧郁的猫》是猫和老鼠里少有的治愈神作，初看不知剧中意，再看已是剧中秘。故事以杰瑞站在雨夜见证汤姆悲剧落幕的倒叙形式展开。汤姆原本和杰瑞是形影不离的好友，直到一只漂亮的白猫出现，汤姆彻底陷入爱河，甚至不惜借高利贷买昂贵的礼物，终究舔到最后一无所有。从意气风发变得颓废不堪，汤姆用血与泪的教训告诉我们卑微讨好换不来任何真心的道理。第三部《休战的伤害》则是经典中的经典，用荒诞的剧情比喻了二战的风云。汤姆、杰瑞和斯派克三方打得天翻地覆，直到斯派克喊停，提议签订和平条约，从此才罕见的和睦相处。三人互相保护，看似岁月静好，却因为一块肉瞬间翻脸，撕毁条约，重新开打，把短暂的和平和本性难移演得淋漓尽致。第四部小说风波，平时跟你嘻嘻哈哈，还真当汤姆拉呢。可别忘了，汤姆初登场就是全球捕鼠冠军，要真找杰瑞有事儿，那都是秒抓的。当汤姆发现烫金封皮的小说竟是自己的糗事百科后，当即强皮仙了，就给杰瑞来了个物理意义上的贯穿全文，直到杰瑞亮出稿费，汤姆老弟刚跟你玩呢，看这事闹的。第五部《圣诞前夜》堪称最温馨的一集，采用经典奥亨利式结尾。圣诞前夜，猫鼠照例打闹，杰瑞却用胡技生枝戏耍汤姆后趁机逃跑，被汤姆赌气锁在屋外。然而冰天雪地中，善良的汤姆在屋里听着圣诞颂歌，良心未泯，冲出去救回了冻成冰棍杰瑞，两人一笑泯恩仇，共度温馨圣诞。第六部《城市乡巴鼠》，不开玩笑，小时候看这集不亚于李鸿章访美。或许每个农村孩子都幻想过去大城市，于是杰瑞也怀揣着对曼哈顿的憧憬奔赴美国，但那里繁华盛景也危机四伏。体验过都市的冷漠与危险后，杰瑞才发现这座城市根本没有他的容身之所，最终选择回到了那个虽然破旧但充满温情的甜蜜老窝。第七部《飞天猫》绝对是可以硬控4代的名场面，汤姆企图捕捉笼中金丝雀，却被杰瑞出手相救。结果汤姆屡战屡败，屡败屡战，最终诞生了汤姆空当劈大树的世界级名画。第八部杰瑞的表哥，最强的猫或许有争议，最强的老鼠毋庸置疑。纽约街头乱不乱，杰瑞大表哥说了算。故事的开始，表哥收到杰瑞寻求帮助的信，结果没想到表哥3下5除2的就解决了困扰杰瑞许久的危险。杰瑞表哥，那年我双手插兜，根本不知道什么叫做对手。第9部胆小的表弟，前有杰瑞联合表哥克制汤姆，后有汤姆联合没想到强悍如汤姆表弟阿布却是个胆小怕事，连杰瑞都不敢惹的卡拉米。为了保护表弟，汤姆和乔治联手假扮成一只2头4臂的怪物，成功吓跑了杰瑞。第10部捕鼠陷阱，堪称汤姆最聪明的一次，也是最狼狈的一次。要不说人，汤姆是捕鼠冠军呢。就这一套复杂到堪比鲁布哥德堡机械的捕鼠装置，轻轻松松就完成了，每一步都看似天衣无缝。要不是杰瑞开挂把误差调了2毫米，汤姆怎么可能输这么彻底？